空调清洗完成之后，出现制冷效果不好，还频繁的开关机，与咱们内机这两个环境温度传感器有很大关系。这个浇头的叫做环境温度传感器，它是安装在咱们空调的蒸发器上面，主要是检测咱们的室内的环境温度。如果说它检测到室内的温度达到设定的温度，那么空调就会停机；如果说它检测到室内的温度没有达到设定温度，那么空调就会一直的工作。上面这个带有铜头的是安装在咱们的铜管上面，它主要是用于检测蒸发器上面的温度。它的作用一共有3个。在夏天的时候，它用于检测蒸发器上面的温度和环境的温度是否有温差。在空调正常工作的时候，如果说它检测到蒸发器的温度和环境温度没有温差，那么空调的主板就会停机保护，并且会显示一个相应的过账代码。第2个作用，在空调开启制热模式的时候，用它来检测蒸发器的温度和环境的温度是否有30度以上的温差。一旦有了30度的温差，那么这个主板就会控制内风机工作。第3种作用，在空调开启制热模式的时候，由它和环境温度进行比较，如果它和环境温度的温差低于30度，而且持续了10分钟以上，那么空调就会自动进入化霜模式。也就是说，它要控制空调的化霜时间。咱们在清洗空调的时候，可以找一个塑料袋，把这2个温度传感器给它包起来，这样给它放到一边，再去清洗空调，咱们空调就不会出现任何的问题。觉得这个视频对你有帮助，点赞支持一下。